小青岛。小青岛原名青岛，位于青岛栈桥的东南方。整个小青岛内郁郁葱葱地布满了绿树，小巧如萝，与栈桥的回澜阁又如青岛湾的两颗明珠。从高空向下俯瞰，这座美丽的小岛形状就像一把古琴，所以又称之为琴岛。岛上的灯塔是德国人在1900年时所完成的，至今已经超过了100年。塔身为白色，形状呈八角形，是船只进出胶州湾的重要航标，照明的亮度可达12海里，至今仍旧保持它的功用，继续为海上人家照耀光明，指引家的方向。在岛上地势较为平坦的南部，有一个小型的广场，广场中间有一座手抱古琴、目视海面的琴女雕塑，背后有个流传已久的凄美爱情故事。无论远眺海景、欣赏夜色、观浪、垂钓或漫步小径，小青岛都让游客流连忘返。